今天吃鱼翅，也叫鱼肥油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吃过？它是一块很肥的肉。看到没有？里面都是油。好吃哎！喜欢吃肥肉的可以试一下，看，把它蒸5分钟就可以，然后撒上这个浇热油。这是我看着我们家厨师做的，蒸了5到8分钟，可好吃了。最后一个。